你干嘛？给我吃一个。这可没你的份。真香。给我尝尝呗。也没你的份。我马上回来，可别打鸡爪的主意。吓唬谁呢？我可是吓大的。哎呀，吃关了，我得想个办法。爸，你买鸡干嘛？过2天二狗他爸生日，到时候带过去送给他，好好看着。嘿嘿，有了。小老弟，对不住了，借你2个鸡爪用用。我先把鸡爪煮熟，再去掉骨头，加调料。肉松的，顺带等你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搞定。爸，你回来啦？我就知道你不敢吃。这不是我那2个鸡爪，你重新给我买。我哪有钱买？那你这2个鸡爪哪来的？爸，你听我狡辩，不是，你听我解释。我吃完了，你们谁最后吃完谁刷碗。我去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吃完了，爸，记得洗碗哦。好吧，既然你吃完了，那这只烤鸡我就自己吃了。还有烤鸡呀，那我再去盛点饭。爸，来帮我拿个鸡腿。什么？我吃完了，吃完记得洗碗。记得洗碗，我出去一下，马上回来。气死我了！居然敢套路我，看我的吧！我先把薄荷糖弄成一排，再放进可乐里，再摇一摇，让它们出粪肥。爸，你去干嘛了？刚出去面试一份工作。爸，辛苦了，给你准备了一瓶可乐，快喝吧。真乖，我找了一份销售的工作。晚上我们好好庆祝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没想到这么壮观！四毛，谁让你把烤鸡都吃了？爸，你能不能去房间里？有点吵。我能有什么办法？我也不想咳啊。那你把钱给我，我去帮你买药。没钱。行，我用我的钱给你买。咳嗽还不出现买药，看我的吧！爸，我药给你泡好了，快喝吧。早这样多好啊！我休息一会儿。爸，千万别咳嗽。哎呦我的妈！四毛，你这买的什么药啊？泻药啊！这样你一咳嗽就会响啦，时间久了你就不会想咳嗽了。你轻点咳。哎呀，又来了！四毛，这可是我花了不少钱买回来的，你可别碰它。爸，我也想玩，一起玩呗。我这边人够了，你自己玩吧。可是我也想玩。这样吧，你拿零花钱去买瓶饮料回来，等下陪你玩。那你可说话算话。我回来了，自己在家玩游戏，还让我用我的钱去买饮料，哼，真是越想越气。看我的吧。我先把饮料喝掉一半，再用盘汽水填满，搞定了。爸，饮料买回来了，啥时候陪我玩？哎呀，我没空，下次再陪你玩。四毛，这什么？给你加点好东西，补补身体呀。哎呦我的妈！这里面怎么这么多蟹腿？好熟悉呀！我的螃蟹！爸，我都是为你好，你可别冲动。不要啊！你等我回来。四毛，给。去买点土豆和螃蟹晚上吃。那有啥奖励没有？你真的是，让你做点事就要奖励，快去。
扣搜的就知道实话。爸，我回来了。自毛回来了。爸，你说现在的商家是真黑，那盘蟹上绑的全是神，那土豆上站的全是你。你看你不怎么出去买东西，不知道了吧？现在哪个螃蟹不绑神，哪个土豆不沾点泥？你看是不是？多是多了点，不过也能理解。你再看看螃蟹，螃蟹呢？爸在里头呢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买的螃蟹还是生着？你不是说螃蟹板上很正常吗？我让你胡说八道！我去，哎呀，爸，你听我解释，你别激动，别激动了。吃完了刷碗去，一个做饭，一个刷碗。今天我做的饭。爸，今天我的手有点，手怎么了？一让你刷碗手就有问题，你这是？真有问题。哎呀，手有问题就休息，我来刷啊，我刷的干净。爸，等下记得把桌子一起擦一下。桌子，你手有问题总不能？总不能连吃零食也不会吧？你去吃零食吧，桌子我来擦，去玩吧。爸，那个地好像还没拖呢。地没拖，你没看到我这么忙？能有多忙啊？忙是忙了点，但我乐意。以后有什么事尽管吩咐啊。我的小金库又添新成员了。我的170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四毛！四毛，爸，怎么了？你看这巧克力，我也想吃。爸，还是等下次吧。家里不是还有馒头吗？你说的是这个馒头吗？你等会儿，我有办法。爸，给，这下够吃了吧？我今天要是吃不到巧克力，这就是你的下场。我去，爸，我马上回来。我回来了。就知道使唤我，哼，看我怎么整你吧。我先把巧克力融化掉，再用巧克力包住鸭蛋，再放到冰箱冷藏一会儿。万事俱备，爸，巧克力来了。早这样多好。我也来吃我的巧克力。爸，你干嘛拿我的？你的怎么这么大？不行，我要吃你的。嘿嘿，上钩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四毛！鸡蛋巧克力好吃吗？上过来。嘿，跟我斗，还嫩了点。爸，给我喝一口呗。滚一边去！哎呦我的妈！四毛！哎呀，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我给你拿件衣服换。爸，给。四毛呀！就知道捣乱，这些作业写不完要你好看。哼，这么多要写到什么时候？我去，笔没水了。还没试过用口红写作业呢。哎呀，真不错，还挺好写的。哎呀。四毛写的怎么样了？哇！四毛你完了，你完了！完了，这下完了。哎，有了！嘿嘿，爸，对不住了。妈，你快看，爸喝醉了，把你的口红都弄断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回来了，四毛把你的口红给……爸，酒还没醒啊，还在说胡话。快起步吧！